咱们这个妆呢很简单，大家马上11要到了，出去出游的这个妆很适合，很简单很快速啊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了啊，你们看一下我的化妆步骤和我的化妆方法跟你有什么不一样。我先给我的脸上的这个角质先软化一下哈，我是混油皮。脸上就比较干的女生，或者是有那种干皮死皮的女生啊，我们一定要先去按摩，在妆前的准备工作很重要哦。好，我先压一遍吧。我先把妆前要涂的东西先稍微涂一点，之后我们来打底啊。这是妆前乳，先去喷一个面霜喷雾，然后再妆前乳啊。好，按摩揉一揉，我们现在给它多揉一揉。好，我们用一个什么呢？接下来我们用一个干的粉扑啊，虽然还没有打底妆，护肤完事之后呢，我会用一个干粉扑再按压一遍。因为你脸上的很多护肤品，它其实吸收没有那么快，包括像你的睫毛和眉毛里面，它会塞很多护肤品。这个时候藏到里面上妆的话，这个眼部很容易脱妆，眉毛也是画出来会结坨，特别是鼻翼容易卡粉，下巴容易卡粉的，一定要去多按压一下，促进2次吸收，把那些没有吸收掉或者是涂的相对比较多的护肤品给它带走，这一步非常的重要。你看，这个时候你的脸的光泽感会非常非常的好，脸上不会是油油腻腻的。这个是我的一个技巧，就是你在上妆之前，护肤怎么样让它吸收更好，让护肤品在脸上更服帖，你就做这一步就好了。接下来呢，像我的眼部黑眼圈也是比较重的，这些地方你看发紫发青的感觉跟被人揍了一拳似的，眼周也是有比较多的干纹细纹，我会先在眼部做一个打底哦。一点点哈，这个是妆前眼霜，可以提亮我们眼部的这种暗沉，就你的黑眼圈立马给你改散掉，也不会让你后续卡粉，你的眼影不容易脱妆，你的睫毛膏、眼线也不容易晕开。基本上我涂个2遍，黑眼圈就不用再去遮了。这个就是一个眼部素颜霜，你可以这么理解。好，这样就行了，这是专门针对眼部的。接下来呢，我要上底妆了，我用的是粉霜。这粉霜在涂抹的过程中，刷开的时候你就感觉到非常的润。你上脸怎么上哈？大家注意学哈，我1分钟就能把你们教会，看1遍就懂了。那我可以先从这里开始啊，大家看一下。它可以把我们的粉底液在脸上分布的非常均匀，注意看啊。眼部空出来，鼻子提起来，把这个余粉带开，看很亮。看到吗？这个光泽感就给你刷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透透的。接下来很重要，抛光，拿出一个粉扑。所以有的时候姐妹说，老师，我也是用的刷子，我也是用的粉扑，为什么我就打不出来你的这种妆效呢？就不够亮，不够服帖呢？工具很重要。就比如说你的粉扑是那种非常容易吃粉、很硬的，那你肯定打不出这种感觉，一定要很软的，你再去抛光，看，拍开啊。这个时候你看遮瑕力就起来了，因为你的粉底在刷的过程中它扒紧了，扒在你的脸上了，服帖度非常好的这种粉底，它就会遮瑕力很好。你的粉底哭呲一下全部被你粉扑带走了，粉扑上全是粉底，那你根本遮不住瑕的。而且像那样的底妆出门很快就氧化，所以就很容易黑黄。鼻子周围只要粉质够细啊，基本上毛孔是看不到的。最后用余粉带过一下眼部就够啦，不用再另外去遮了。我们刚才已经做好眼部打底了，对吧？好，遇到有瑕疵重的地方再来稍微压一下。这个就是我们说的水光肌、奶油肌。其实我是一个混油皮，我不是非常喜欢那种特别水光的，都会感觉很油腻。那我们现在这种感觉就刚刚好，就是那种有光泽，但是不会厚重假面假白的那种妆感。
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来上一下这个腮红，轻轻的啊，家里都有腮红嘛，你就把它压在你的颧骨的上方，靠近眼下这个位置，比较减龄啊，在这个地方去上点腮红，咱们气色就起来了。就你上完粉底之后不上腮红，其实还是看起来就是太惨白了，一定要有气色。你看腮红上一下，我一般都会顺便用腮红就把我的眼部的这个打底也上去了。我画彩妆很快，就是这样，你看眼部它也消肿了，下巴上也来一点。鼻梁上也来一点，好，拿一个那种小号的眼影刷，把我们下眼影就可以带一下，也是用腮红，我都是用腮红的。我基本上脸上的彩妆都是用一个腮红搞定的，我不会用那种颜色特别膨胀的腮红，那种不能当眼影用，我是用的这种收缩色调的。嘴巴。其次，第3个，我化妆出门一定要涂的就是嘴巴，因为我嘴巴没有颜色的话，就会感觉这个人还是气色不够好，所以涂个嘴，涂个腮红，打个底，你这个彩妆真的就够了，超美，绝了，这个就可以出门了，这个就啊，我还不能出门，是因为我没有眉毛，有眉毛的直接出门，直接5分钟这个妆就搞定了。最后我们喷个定妆喷雾，这个定妆喷雾可以给我带来更强的水光感。